你买保险买这车，哟，怎么呢？怎么买？等下给他偷掉怎么办？这买多少钱？买300千哦。哦，300千好，很好，很好。哦，他就买300千，车300千，他赶快买300千，怕他偷掉，很好。当然，你在他家里，然后你就看他的屋子，看上看下。哦，看到这屋子这样大间，我看这样。老板，这个屋子多少钱？屋子，哇，我说今天我买的时候啊，100万啊，我买，哇，厉害哦！我跟你讲到100万，好，100万呢，很好啊。老板，这个屋子买保险吗？有啦，怎么样买哦？怕啊，我买活险哦，怕等下烧掉。买多少钱呢？100万咯。哦，100万很好，买100万，很厉害，厉害，我觉得很厉害啊，很好，老板，你讲的很好，想的也是很好的。最后，各位听好啊，讲了2个多月过后，你就看看了啊，很好。老板，这个是赚钱的机器，赚钱的机器。刚才你告诉我，从现在开始，你到退休至少可以赚啊，可以值200万，你懂吗？你懂吗？可以值200万，你懂你跟自买多少保险吗？那200千，车300千，你会买300千的保险？屋子100万，你讲你买100万的嘛保险？人值200万，你买200千保险？大哥，笑死人啦！好心你啦，IC 给我啦，我跟你安排啦，是不是？知道没有？这种叫什么方法？各位，我跟你讲的分享的方法是什么？简单有效，